八点呀、啊，八八8点八，了，棒棒棒糖不不不不，到大了吧？到大了哦，吧？到大到了吗？了，在树上我的，看一下哦。好，哦，啊，树下。无土时间，无土好了，狗，八点啦！八点哇，喽，拜拜拜拜拜拜喽！哈哈哈哈哈！是，等一下，哦，小雨是不是在那边乱弄？哦从树上摔下来了。今天呢是我们这个轻松末日啦啊！听说我们上一周最后是这个骇客说出现的，我们今天是不是不知道是不是多了一个人啊？哎呦，红色的、欸，多一个、哦，红色的、哦，红这色的、欸，真可疑可以砍下去啊！我吗？觉得那个小雨蛮可疑的、欸，之前没看到他、啊。小雨也怪怪的，上次被抓走一周哎、欸。对啊，我也是。对啊，搞不好已经被感染了、啊。那、啊、感觉就被感染了吧？这个嘛，那跟我无关，那跟我无关，对不起，不好。好好说，好好说。我现在是吃化攻击哦，小心一点哦。好，绝对不是艺术家。啊，我们先来参观一下我们宿舍好了。好，那就先依照顺序看一下那个，先影月先介绍好了。哦，哇，去我家是不是？我家已经结冰了呢。为什么比较漂亮啊？为什么结冰怎么了？对啊，是怎么突然结冰了？这个为什么结冰？怪怪的。要问那个骇客啊，为什么把我家结冰起来？对啊，骇客把孩子应该没有做任何事情哦，我觉得是你自己在搞，怪怪的哦。不是，因为我们所有人都不知道。对啊，没人知。哎，对啊，这边还有水啊。从门口开始啊，从门口开始啊。那是活水啊，因为它是活的。从这里有个抽奖机，我下不下去了。啊！我把我带进某个洞，怪怪的，不是我被吸下去了。那我女的洞好深，我太跳了，居然这么深，吓到我。有点厉害哦，有点东西哦。没事的，不会怀孕的。什么？啊？嗯，啊，出来了，出来了，让人难上加难了。啊，这你们刚刚下去的那个洞啊，是我的去水晶的那个水晶矿坑的洞。对，哦、下去之后沿着路走可以到水晶矿坑。哦、然后旁边这里是之前做的抽奖机，但是好像没有人要玩。太可怜了大家！可以，我这里有，大家都一人一个紫晶洞了，箱子。哦，赌石可以来抽，是不是？那个要钻石，要钻石丢。他写名就写一钻一抽，没有啊？还是直接把这个拆了，把它打开。这个拆了，这个拆了。你直接丢进去那个齿轮里面，丢进齿轮里哦。哦，石头啊，你很飞，你收到石头。哇，这一定怪怪的，这一定怪怪的。然后这东西曾经是以前的 Meta， 以前最好赚钱的东西，根本没有什么东西，它是四代的，你只是没抽到而已。哎，它已经被nerf服了，没错。我从头到尾就哦，只有三个黄金，三个黄金，一颗钻，一颗钻，好惨，哭了。现在这个 Meta 已经坏掉了。对，没用了，这是抽奖机啦，对，就本来盖给大家要玩的，然后后来这边是某次伺服器事件出现了一张图，对，我就把它留下来了，笑笑脸。然后这边就是我的工作区跟我的储藏区，对，没什么东西。哦，然后这个是这边是抽奖机的雏形。就原本的自己在家里盖出号机这样子，对，嗯，然后上面有人在偷放我东西，是准备在偷翻过，有强绿，看一下有没有剩东西啊，有强绿，然后肚子饿嘛，收收东西，啊，肚子饿，马铃薯，这里，有马铃薯，后加，然后上面就是床而已，就没什么，简单的一个小窝，我大概是这样子，本来在海上，只是因为伺服器现在被入侵了。所以就变在冰上了。没有没有，我觉得怪怪的。气候变迁，气候变迁。哦，气候变迁，变得很大。好，下一位。
啊，我吧。对，我家里这边有点远，还好跟上我脚步哈。好，跟你脚步，最快，最快，你这个力啊，跟着上啊！不愧是顶烈的步伐，跟不上啊！最速你，那我慢一点。好，然后那个经过我家要小心一下哈。哎，你家爆开了，怎么变雪了？为什么？你突然变成雪了啦？为什么走过去？你走过去扫地，走过去扫地，走过扫地，旁边扫地，哦，哇，怪怪的，你家爸爸，你家怪怪的啦，林家怪怪的，你看魔力陷阱，我家很棒哎。你要看楼上还是楼下？我最喜欢看地下室了。OK，地下室没什么，原本是有一个熔岩窟，结果因为那个结冰水，然后就冻死了。所以你就变成水晶窟。没错，就变成水晶。哇，无情的，又干我屁事啊！又结冰了，底下又结冰了。底下太夸张了，底下结冰吗？楼上看楼上，这楼下不好看，楼下不好看。它是雪，不是冰的。对，它是雪。对对，不一样。你就长那样啊。这然后这个一次性直接踩，直接上去哈。直接这个题有什么？就是有设计感，还可以跑酷哦。好，就没了，很简单，很朴素。然后上去就是你们刚才踩的那个屋顶。这是没事，怎么一上来就会踩别的屋顶？请问为什么你这边会多一块玻璃呀，大姐？为什么？大姐，这块玻璃是干嘛的？设计怪怪的呢，妈妈。水晶宝宝，当时上就有装备了。水晶宝宝，你怎么突然就遇水了？这个怎么突然穿？我不知道哎，这应该也是那个地图能力，地图能力。哦，那他妈家少了什么？我是不知道啦。来吧，你要从这里出来啊！啊，我出来了，我要出去了。不要摔死我！很方便，很方便，很方便，方便，方便，方便。我慢慢走，好，你慢慢走。他就叫我们摔，然后他就用走的。我太快了，太快了。你要准备走了。你真的是走过是雪哎！哇，走过就变成雪，控制一下，控制一下你的力道，控制一下力道。太强了，能力太强了，你太雪了，责任越大。越来越怪了。下一句，下一句，怪下一个，下一个，下一个。我们再回到海边。哇，我觉得我们这边越来越白呢。哎呦，我们走了走了。每参观一个地方就越来越奇怪了。哇，好，越来越多雪了。来，怪雪，怪雪。嗯，对，一样有门神，有门神，对。然后这前面就是也不知道怎么讲哎啊，下面是衣橱，上面是私房钱的地方。啊，喜欢可以跳跳看啊，我可以拿吗？我会写那个传单啊，二楼是睡觉的地方。哦，这前面还有那个树哎，对啊，还有一棵树。然后这边上次是钓鱼啦，之前钓鱼的地方啦。然后后面就改在隔壁，那现在也钓不了鱼了啦。对啊，现在是，但是不好意思呢。没有没有没有，气候变迁，气候变迁啊。对，不用不好意思，不用不好意思，不是你的错，不是你的错。没事没事，我们知道你的能力的方块是什么。不一样不一样不一样，一个是冰，一个是雪，对啊，不一样。不一样，不太一样，不太一样。下一个，下一个，下一个，下一个。下一个是我家。我家在边缘，干杯！阿片开始，怎么开始一身雪了？从地中间走过去看看啊！这里这里这里嘛，这里嘛，这里这里。为什么走这啦？走开路变得很奇怪，怪怪的。哎，会不会带路啊？你可以把这顺便填一下。可恶，哎，没填到。还是死狗。是我家。哦，那边就是简单的，对，朴实的屋花。然后这边是两个，是跟当初给解任务用的那个骡子，可以铲骡子，对，铲骡区。对，然后这里是伺服器唯一的岩浆制造区，大家来我就跟我要岩浆。对，又怎么了？啊，这里是
我的熔岩不是那个什么熔岩鱼池熔岩家，熔岩死了，大家气候变迁，气候变迁，对，气候变迁，我不知道为什么哎、欸，就好像这是前几天好像就开始下雪啦，好像会有预兆说什么东西要来的，怪的，很突然，很突然。对，然后这里就是简单的这样加了一个神秘的传说，我没有种植些什么东西吃的 啊种植哦，外面这里有啦，这个自动甘蔗、自动仙人掌、自动南瓜、西瓜，啊，你最爱的西瓜，你最爱的西瓜在这里，哈哈哈。可是水已经干掉了，怎么办？对，它就是要不里面还有西瓜，还是可以，还是可以，哦、里面他们是最后的希望，不可以打掉它，最后的西瓜不可以打掉它，哎呦。然后这边是有一些烤牛的，还有一些自动剪羊毛机，这僵尸太可怜了、哦。各种机器，各种机器，自动圣诞机，旁边还有铁巨人塔，鸡肉、嗯啊，对，还有村民塔，里面都只剩皮革了，大家吃很多，对啊，人家吃，不知道什么，我弄了一堆牛排都不见，很奇怪。哎、欸，我要先说，我到后来都吃鸡肉，我不吃牛肉哦，我都吃鸡肉，不一样。哎呦，扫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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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都没有吃饺子啊！好，吃好料，吃好料。那就想问一下，回去海边喽？哎，好，这个机器是本来就有僵尸吗？刚刚哪个？刚刚才有的吧？这边有一个，这边有一只僵尸啊，对啊。为什么又有一只？哪里啊？对啊，有可能一个僵尸，他不见了，他被逃跑了。我以为那是机关的一部分。来，跟你走，好，跟着路走，跟着路走。有了，他跑很快，他也是跑很快哦。我直接滴滴龙，可以走草径，走径会加速，走这草径会加速。哎，只是这个，我还以为你在骗我。没有，真的会加速，真的会加速。这个我们这个十字路口，十字路口。这是我们的地标。对，我们当初要那个，就是一路要面交什么都要到这，要留一个这个十字路口下来。对，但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对，没有啊，这样子。你看观光景点不错吧？可以吧？可以，好，四排对吧？给过。哎，往右边走。好。哎，经过那个繁星的那个树屋旁边，嘿，对，这边他们共购了，共购了，住一起。没错。啊、我家就也没什么特别，原本是那个主打的是我家住在海边，可以直接海钓啊，可是现在什么都没有，因为我家现在感觉也不错。你看，我家这边有那个青蛙，哦，呱呱，活下来的青蛙，一堆青蛙，而且青蛙感觉中毒了、欸，难怪你。对吧？没有，我们大家都中毒哦，所有的都中毒，我家的狗跟猫也都中毒哦。全部都是确诊的，好不好？确诊要确诊。然后旁边这个是那个原本盖那个苦力怕塔。苦力怕塔。嗯，可是你会盖耶？好像没有很好。哎，我去学的。Google 的。我去偷师的。然后楼上就是猫猫，也没有什么其他。确诊猫，确诊猫。对，确诊猫啊，这边的那个特点就是我家可以直接就是偷跑去那个繁星家。哇，你一定是有没有这边偷东西的？直接冲过来好不好？直接去当小偷哎、欸！没错，我家就这样。他说这里有陷阱。哎呀，是抓僵尸的吧？哦，抓两只僵尸了。啊！你要跳死谁吧？我出来了，我在旁边可以出来解谜一下，解谜一下。哇，你这样还要蛊惑人家哎、欸！解谜一下，旁边可以爬出来啊！杰克，后面可以出去啊！我家这里，我家住洞里。哇，地洞里哦！可是我家就很朴实无华，就是一个装备工厂、欸。你家东西放在路上、啊。对啊，这边有各式各样的装备吧，应该就想拿可以直接拿了。有吗？有装备吗？我们要仔细看。这里，先要看全看，随便拿，检查一下呢。喜欢的不要碰哦。喜欢的碰了就不要碰啊。两倍买走，绝对不会乱碰的啦。这个啦，肯定不会碰的啦。哎呀，那遇水帽都烂透了，刚刚去一个家都不够强，这边都这边有个鞋子啦，然后这边这里面有鞋子，水鞋，然后他没有附魔过，可以跳跳看，选选看，有都有了，
他需要帮你打造一把神剑吗？这倒是不需要啦。没有没有，这边啊，剑吗？剑可以，剑可以。对，这里有一个现成剑啊，现成的御水剑，那肯定适合你。哇，肯定香的，肯定香的。啊，怎么这么多？攻击这么多？啊，真的是，真的可以，真的可以挑看选看哦，杰克。所以这个更强哦。对啊，哎呀，他都他有一个附属属性啊，潜能属性。对啊，看他这个也很强。那我要，那我要挑看选看了。嗯，别在那边哭，有人在趁机丢垃圾，有人在趁机丢垃圾，不是我丢的，那不是我丢的。挑看选看了，挑看选看。哎呀，喜欢的赞赞赞赞赞赞。明明就杰克的东西啊，直接有。还好，真香真香啊，真香真香。武器工厂啊，我也赞赞赞赞。下一区，下一区，啊，是我哎，我以为我都是最后的哎，没想到居然那不然给你最后，因为我家比较近呢。好，来在这边，哇，你家很近哦。这个我觉得原本是我家，但我觉得让给你好像也蛮适合的。现在直接把家送给我是不是？对对，可以直接送你没关系。我原本是想要打造一个，就是你看一个四处看都有一个水井，但我就是。不知道这四武器到底是什么，现在变成一个。你现在四处看都是兵啊，全部都是。我也是觉得这个家，我也不要，我也不要。消暑哎，夏天太热。对啊，冬天会冻死。阿旺，你知道这个家叫什么吗？兵工厂。有啊，是兵工厂，你是那个兵啊。工厂。阿旺原来那么喜欢兵工厂啊。哇塞，这是在椅子用是不是？其实我觉得阿光这个设计很酷哎，很像暖桌哎，你知道吗？对啊，很像那种日式，还不错。对啊，你在放个地毯就更像了。超暖，唯一好好设计过的。有这种四个人，真的四个人坐，对啊，太多就不行了。对，有五个座位啊，这里还有一个座位。你们这样要靠，还是你们进去了？要烤水果，烤水果！然后爆炸，要爆炸！哎，有人丢烤鸡，烤鸡丢！你怎么那么喜欢吃鸡啊？吃下就吃下这个食物了。然后来，后面这边，来走出来，走出来。哦，你那边，你的对对对，还有东西，密道，还有密道，还有密道。没有啦，我原本只是想要弄一个百叶窗的设计，但我这边窗口就被发发弄成一个爱心的样子，爱心，爱心，他留给你的爱心。这可以随心情调整了。对啊，已经够不到外面了。对，卡森，你的心就是如此的冰冷。对啊，冰冻的心，冰冻的心。冰冻的心，好，这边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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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 来上楼，哎，我们绕过来之后，在这边这个，哇，造型的家哎，那个是连叶妹都来看了，对呀，要求我先去躺一下，等一下哈，先去躺一下，我先躺一下。这个阿乔应该熟的，对啊，你看某款游戏的，你想一下，某款游戏，你想一下，你想一下，看起来很熟悉呢。对，都是熊猫吗？哈？什么？就这只配色是熊猫而已，但是这个结构，想这个结构，你看会不会剪到指甲啦？外表的结构，对啊。哎呦哎呦，一个什么？然后想想，你们出来看，在外面看比较明显。哦，再看一次，再看一次。你再看外面看一下。外面这个角度应该，在这个角度就差不多了。对对，你站这个角度看一下，有没有很想从上面跳伞跳下来的感觉？有没有像里面可能可以找到什么甲什么枪之类的，应该是可以拿到甲的哦。可以拿到甲，可以把这些盖成这样了，这应该是阿发盖的吧？没有，是故意啦。阿发家旁边的人盖的，旁边的这个啊，阿发都会来这里偷甲，都在那边偷偷跑进来哦，真的是。没有，我都正大光明的进去。然后这边原本是想说要盖装饰性，但是后来懒了。然后这边就是箱子，然后椅子、座椅，
然后这边有没有一个小的水族箱啦？但是鱼死光了，变冰箱了啦。冰箱冰箱，你家需要一点冰箱，没错。后面是一层现捞，好不好？现捞直接现捞还一层。然后这边的话就是小小的睡觉的地方，然后阳台没了哦，有啦，这个空间使用很奢侈、欸，就一张床啊，没错，没有啦。我原本是想说要装饰东西，但是我后来又想，后来就没盖了。还是我帮你做一个，我后来就去做黑曜石，哭泣黑曜石，不需要你自己在那里哭就好了。了谢谢，你人很好、欸。还有后花园呐、啊，我们还有后花园，后花园来了，团的后花园，后花园。对，我的后花园住了很多动物，母熊猫，这里这里，一堆竹子跟熊猫吗？哎、欸，这边是先是青那个什么青蛙区啦，里面是青蛙区，然后、哦、而且你这边的青蛙就已经是不同颜色了。对啊，不同颜色。然后这边就是发臭熊猫，为什么两只变成熊猫？那应该也是熊猫啦，那也是熊猫。重点是那个小黑，我跟你讲，这个巧克力色的熊猫是发发直接在野外找到，我觉得超扯。对，他在野外抓到的，超扯的。哇塞，超无情哎、欸，超强、欸！那巧克力。我跟你熊猫，你就直接把它抓到这里来了，对，有没有把它牵过来？他们有点冷呢、欸，带回来，连猪都会掉下来，拍死啊，拍死啊！哇，哇直接他们吃嘞，开吃了，自助霸，好吃哎，好吃哎，爽吃一波啊！熊猫自助霸。真的哎、欸，我没看过这么多一起吃的，我也是。我觉得他们应该饿很久了啊、因为我是都没在喂了啦，终于能吃了哦，终于吃饱了，好开心，吃饱了，好了，我得结束了，可以讲话了。哎呦，所以这个是怪怪的话是吧？对，看来各位都已经准备好了呢。想必大家看到名单就知道谁是骇客了吧，小雨？啊，熊猫？没错，骇客就是。为什么熊猫不是？哇，女子逼！什么？你怎么知道？我虽然一直都在保护伺服器的资源。但我也一直在寻找伺服器内被害的蛛丝马迹。在被你在破坏伺服器的时候，曾经留下了一个线索。怎么可能？你在伺服器留下了不少的猫毛。我以为是逼那个卷毛毛。你自从轻松高效的开学典礼时，就偷偷跟巧克力潜入了伺服器。并且利用猫罐头还有肉泥交换混合，交叉混合，最后利用发酵与基因改造，制造出一种能让人受到感染的爱猫病毒。你在瞎掰吧？你有什么证据？所有的生物被感染的时候都会出现绿色的烟雾。那也不能证明什么啊。被感染的生物都会爱上猫咪。看看 Tommy 橘子兵米浆爱露芝麻，完蛋了！爱上猫那是很好的事啊。被感染的生物都被强化了。猫咪能够使人感受到可爱，可爱就是正义。不，你是邪恶的化身。今天我有办法让你完全从这个伺服器离开。你又能做什么呢？我在伺服器里面放置了十个最终强化的核心。只要过了一个小时之后，伺服器就会自我产生抗体，再也无法被骇客入侵，伺服器就再也不会受到威胁了。懂。总是会有这种笨蛋，哈哈，把自己的解法讲出来啦！啊，抱歉各位，拜托了，保护这个核心。我不知道他会做出什么可怕的事情，但我已经把锻造台改造了。
装备可以免费锻造修补，旁边也有紫金方块，可以获得经验值修补装备。好啊，看来我也必须派出我最强的化身巧克力。巧克力，你必须要在这伺服器里想办法找出这五个核心，并且破坏它。所以我们可以杀巧克力啊！更正，更正，是十个，有十个啊！在这一小时内，我会帮助着你，告诉你更多的资讯。我已经强化了你，请你看到人就杀，想办法找到核心吧！我已经强化了，阻止他，女生的他，他们病毒已经开始倒数了，病毒开始倒数了。哦，女色他，女色的他，我们去打巧克力了。我可是被强化过的哦。我当一个哇，好可怕哦！那小子也太强了，不会飞。看看杰克是后悔给他装备了，我是有点不会飞啊。然后我们只要会飞就好，我们只要会飞就好了。他不会飞，太好了。哎，会拖尾，会拖尾，其实。我也想，哎、欸，我们开，我要找书出来，好不好？我也是会痛的，我也是有，我没有什么忘记啊，会肿吗？哇，这会痛，这会痛，哇！不是啊，我会不断的复活啊！他在哪里啊？他在哪里啊？我不见了，我不见了，我好痛，好痛。等一下，我要升级，快跑！我有看到这上面有一个核心，哪里啊？我怎么没看到、啊？有树上，树上，在小猫馆旁边而已。哦，我跳下来，升级，这算是一个核心了吧？开了，完了，剩九个，剩九个，剩九个了啊！所以核心有哪里有核心的地方吗？因为什么金苹果？告诉我核心在哪里？不见了，不见了！死了，死了，死了要怎么讲？哎呀！哎呦，超远死图腾，超远生死。等一下，下一个核心在哪里？我看到核心，我也没看到核心。我先不要讲，没看到，不知道呢，不知道呢，没有啦。哪里啊？在大家的家里面呢？不会吧，会炸家哎、欸！死回家也没有看到啊，没有吧？对啊，死回家不跨丢呢，没事啊。没有啦，没有啦。哦，最长一个哦，最长一个，我知道了，好，我知道这里有一个。哎呦，你也知道哦，我知道太多了，完蛋了，说出来。这里有一个，这里有一个，有我知道，我知道，这里有一个。TP 可以使用了、哦、，TP 可以使用了，懂了懂了，王子飞高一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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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在一个好高好高的地方。对啊，他是跑 TP 过去吗？Oh no， 爆开了！哇，两个都找到了，两个，还有十个，这里还有一个，这里还有一个，这里还有一个。哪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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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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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在天上了，抱歉了，这里了。太拍死了！怎么间谍对称呢？这里好像也有哎，这里也有哎，这里这里这里，然后这里然后这里，这里真的有哎，哇哦！哇，反正我这里有一个哎，你不要迷路啊！我这里真的有一个哎，哇，好酷哦！我还不相信你们，漂亮哎，哎，我这有三个哎，我都在耶。这边是剩下的八个都在我这啦，八个，你有点太担心了、哦，你乱讲，我这边有十个，超大一个啦，真的啦，在玩吹牛吗？哦，怎么会藏在这个边边啊？团团，你家爆了，他我家有，对你家旁边有一个，你家爆了，团团你家不会藏哎、欸。不是、欸，你藏东西要藏好啊！指甲被偷了啊！你在哪兒啊？我没看到他哎、欸，他不见了、欸。你没看到我，我应该是在那个、啊。
阿基家，然后你在阿基家吗？没有，因为阿基家二楼也有一个啊。哎呦，宝宝，这个是卫生间总炸毁啊！谁偷的？我只是路过而已。哎、欸，好险，我没有避出一条，避出一条了。好，好险没有那个、欸。哎呀，可恶！我被你们发现我，我根本没有从旁抓。到一个，一刀爆开。我是从别的啊。他要重生点在那个。你赶快现在去冲啊！现在不是免费吗？哦、现在免费，赶紧冲装啊！现在免费啊！已经可以了，是不是？是可以，可以，可以，可以。对对对，啊！尽量尽量去弄，尽量去弄，慢慢来，慢慢来。等一下，你们会死掉，你们要注意一下哦，你们会死掉。什么意思？什么意思？没有啊，跑去找东西了啦！啊，不见了，赶快去找啊！你就慢慢弄，我就去找出来。那谁的锄头啊？我哪的？闯黑 TV 过来真会死掉。等你哦，别乱耍修。哎，我这个狂修的不行哦。哎呦，哎，我的材料不够。有了，那，我靠！他死掉一下，跪下有没有一颗虫子死啊？他死掉一下，旁边这是复活体，快头上，快头上，快头上而已。哎，你头怎么不见了？你的头装备是不是打爆了？对，少了一个，少了一个帽子。快！怎么不见了？被好打了，他被虐死了，太可怕了！他不要，穿不要，要走路子。爸爸可以给你借一套装吗？我要速度。速度装吗？给你借速度装。这是霸凌现场。小江没有给。哎呀，阿爸！没有，没有，太多了。你家楼下怎么也有啊？我家楼下又爆了。楼下，你家楼下爆炸了。完蛋了！完蛋了！哇！爸爸，你家直接被我弄了，很彻底耶！你家变深坑了，帮我加速了，真的耶！哇，你家是来自深渊，家是深坑哎，来自深渊。啊，巧克力现在在哪里啊？没看到他哎。他把家出门了哎，这家是哪里？我追不到哎，哪里？他现在往小雨家不去了，小雨家。啊，我家没东西，我刚才已经看过。爸爸，你的古堡黑曜石在哪里啊？那你一定没有更仔细的看看吧？有，我把它放置在阿汪的家了。我把它放在他那里了，有东西啊？你家那么大呢？他在溜冰啊！太快了，他在溜冰啊！太快了，追不到哎！谁说溜冰的？谁说溜冰？划船，很好玩耶！你们去划一下，你们划一下。你玩一下啦，你玩一下啦，很好玩。我觉得这么好玩的事情，你们玩啊？你搞的好地方，好会啊！这玩的，哇，你中什么奖了？啊！我有三刀，巧克力裸装了，巧克力裸装了，裸装了，他一爆到那个了，去守他，还重生，要裸了，要裸了，你裸了啊？哎，你嘞？太重了，太重了。他刚不是进哈基酱还是没有？对啊，他就哎呀，可恶！他音乐家住了，他被困住了。耶，肯定有个手撕啊，有个刷子，那个太厉害了，太厉害了！你去看杰克吧，你去看杰克，太厉害了吧？杰克好坏，这是动脑啊！从这边埋起来，不可能！从那个音乐家，你应该有东西吧？音乐，把音乐家爆了。哇！炸开了，我家炸开了！你家都炸开了，别再打开，其他家都炸了，跟他一起炸，爆开了！哎，小哥，你知道我家没有？其实没有打他们家核心啊，我只是突然间爆炸了。你有家的不？你有家的不？阿华，哎，我守住我家了。你没不？呵，其他我半波天，在无敌世界。哇！我给我们的时间啊，不都给完就死掉了？喂！哇哇！可惜忘了拿稿子啊！哎呦！感觉我家核心在哪里？该不会在这里面吧？对呀，感觉应该你们每一个人家都该有个核心啊，奇怪。找一下。
我现在我自己家自己家核心都不知道在哪里，真的，在我家塞满黑曜石好了。你把它堵起来。不行，我要还在哦，真的。我去看一下，我去看一下，看一下，看一下。你怎么衣服了？你怎么衣服了？你怎么穿装了？他去，他可能去地板有一些东西就捡一捡了。他有橘子兵的后勤呢、欸。他Tommy怎么没有给后勤啊？Tommy， 他肯定会给的啊。抱一下他的胃了吧，你这样子在加油，回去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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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走了，回去了，回去了。安果然这里有一个白金家底下，白金家的也爆灯了。我刚怎么没看到？Tommy 有帮忙，刚才删的，刚才删的。怎么会找啊？那就是阿旺家吧？阿旺家是吗？不知道。阿旺家是没有啦，如果没有，搞不好现在才生啊。不知道，那我先拿个黑曜石。你家很多黑曜石，你家很多黑曜石，我拿去了，我拿去用了，我拿去用了。酷黑曜石，没有黑曜石快，我也没有黑曜石。每次我去挖，我去挖，我家去挖。你别赌啊，这个赌很好啊，赌了怪坏啊。我做一颗，我先挡门好了，先挡起来。我知道，我做一个更坏的东西。好，我去用，我去用。到岩家，我去用更坏的东西。岩家楼上是有的啊。你是说岩家吗？岩家屋顶啊，有了，不是，发现了。哎，他长超好的哎。他 hold 住，他 hold 住。啊！黄色点，从那边藏在边边了，碎，换地方啊！太夸张了，太夸张了，还敢手点啊？肯定要的吧？橘子兵太强了吧？托米也很强啊，鼓励耶！托米帮忙发光，托米，托米不要再加油了，给点食指的帮助啊！自信快爆开了，托米需要发光，哎呀哎呀，需要发光，托米需要发光，哈哈哈哈哈！哎，复活点是有一点神秘，嗯，前期黑的地方，还黑黑的地方，他那个黑的地方应该很难。他应该很难找了。哇，为什么没被传？哪里？不是两光了吧？哦，这个、欸，我看一下、啊、全都发啦，大发特发。那边有一个人那个人是在挖东西阿旺那里，阿旺那边，阿旺那边找不到阿旺家的。他在底头顶，你的头顶、哦，你家肯定有吧？你想一下，阿旺，我家没有啦，没有啦。哎、欸，可能阿旺家超多钻石我刚放的，然后有什么我先丢了。升卷上去了，上去了，哎呦，哎呀，还是被抓到了。我听到包装的声音，在哪里？看错了，是什么资源了吗？他的发光不见了，可恶。对耶。哦，哎呦哎呦，复活就没有发光咯。杰克家，我家，我家，哇，哎，哇，哎，我发现熊猫发的光是特别的光芒，它是奇异之光，好猛哦。为什么是紫色的？对，好猛哎。怎么有人在吹？应该是不会在那么底下啦，我觉得。哎，说不定哦。这是 UHC 吗？感觉来到这就怪怪了，应该你真的好下面哦，你在哪片啊？他这是杰克家下面。哎，你走，等一下，等一下。你跑去看到东西了，等一下。我不见了，赶快跳下去。哎，怎么掉了？你去抓！铁巨人塔，那是铁巨人塔。然后那底下居然有一个铁巨人塔。又找到一个啦！啊，你找到了，对不起，我跟坦能掉到那个陷阱了。好笑，好扯耶！完了，完了，剩谁？阿旺家的还没找到，杰克的也算是没找到。就给杰克家没有啊？我家没有吧？啊，他在有那种东西啊？看到，铁巨人，其他人的好像都找到了。跟着塔。哎，保卫快保卫抱起来！不谋，保卫保卫！我刚才不会。他丢珍珠，我看到了。没有，你看错了。你要给杰克珍珠，阿爸
谢谢你阿爸，我有传送到你旁边的能力阿爸，谢谢你喽。我应该把它盖起来的，有内鬼。谢谢阿爸，我永远感谢你。我还想说，我还想说，团团走过去，还有看到吗？然后我没有，我没看到，我是真的没看到。你也可以当做没看到就好，你可以当做没看到，当做没看到，当做没看到。哎呦，我要开始赌家了。我赌家了，赶紧的，怪怪的啦！你家怎么都没有啊？不可能！ Okay. 有没有异世界的鸡眼啊？异世界，我有一些，欸、真的有。你说异世界鸡眼呢、欸？没有，哦，我是黑曜石鸡眼，没有没有，在小雨身上。等一下啊，是有人在里面啊？这黑曜石好像有哎、欸，他都躲起来了。巧克力是跑到里面去了，是不是？在里面的，在里面的。我在检查，我在检查你家到底有没有啊？里面。检查一下嘛，是谁在切洋葱啊？怪怪的。哎、欸，好多、哦。他怎么就不见了？哇哦！掉了，又放了三个，后面又放了三个。各位，我要放这三个核心，再加五个核心。这样子不对 ，Tommy。好扯哎，我很短。然后你一直吸我下一个城市。对、欸，云月家好像还没找到、啊，居然在偷钱的这些人。巧克力快啊，时间还有三十分钟、嗯。我要去冲装了。对，冲装了。他现在开始冲装。他把我家里还挡的东西全部都搜刮完了。你那也只是一些钻石而已。谢谢阿王。没事，必然哦。这个说实在也只是上一次橘子冰给的。对嘛？那他给了要没收回来啊。找不到巧克力啊？在哪里啊？他在思考到底哪些去过，哪些还没。啊不，刚刚最后的遗言是讲那个吗？云月家，看到看到看到，云月家，云月家，屋顶屋顶，云月家屋顶。我记得云月好像还没有，云月家不是全部探索啊，他不是第一个炸的吗？炸过一轮，啊下去、哦、那个是我拿天梯炸的，拿天梯炸，那个有扣回来，那个有扣回来，太无情了吧？啊，我被埋起来了，你被埋起来了，我啊，是我在追。在底下、啊、好像没有哎、欸，操作卡啊，这轻轻松松啊、哦沒有！我还以为会在抽奖机里面，他上去了，他上去了，他在上面。抽奖机里也太狠了吧！他们等上面，哇，被抓到了，被抓到了，被抓到了！我家是长在那个我屋顶的那个蘑菇、欸，他在哪里啊？哎呦，死了，他要死了，他要死了！会长哎、欸，然后死了就没发光了，再找再找。对啊，死了没发光，他一定会再来云月家等他。我们在这边守家，那他们在熊猫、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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熊猫，还有多三个点，所以肯定有其他地方又复活了。没有啦，没有啦，你记错了啦。阿芳，你有没有找到阿芳、啊？太怪了，没有哎、欸，他顺走了。王家，王家，王家。对啊，我在看。哎、欸，不见了，他不见了。他在找阿发吧？对啊，他在找阿发。阿发，找一下阿发。你觉得这一样吗？我有翅膀啊！啊，你怎么有翅膀了？我没有烟火翅膀了，我没有烟火。你可以就是跑出去，然后往下，对不对？啊，不要杰克直接烟火冲就把他砍死了。哎，打伤哭了哭了。哎呀，哪里？去哪了？哎、欸，你在哪里？嗯，阿芳，我不见。哎、欸、哎、欸，这样子感觉在绕圈圈了，一定还有。哎、欸、哎、欸啊，哦，原来你在这边。哪里呢？他去杰克家了。杰、啊、克家，哎、欸，可是不要再来了，这想要捕获，他是想要捕获啦，不行。他跑到军火库哎、欸。对，军火库哎、欸，都已经知道军火库在哪里了。杰克家，他要守住杰克家了。对，还有。还要抽红枪啊！我们要守点的，我们要守点红枪。
好像从上面看不太到哎、欸，可恶！好像是比较隐秘的点哦，也是被埋了、啊，剩下都比较隐秘了。他在团团加顶楼，要不行呢？去哪去哪去？爸爸家，爸爸家，爸爸家！哎呀，怎么动在这里？站在高岗上，地板都各种动，嗯，真的。好，你跑到哪里啊？这么深？那个音乐家那个水。哦、哎呦，紫金洞啊！哎呦呦，紫金洞我刚刚去看过了，是空的。哦哦，所以不是你的紫金洞怎么下去啊？我忘记了。你怎么有稿子？你怎么有稿子？不用知道。为什么有坐标？为什么有坐标？为什么坐标啊？怎么还有稿子？你怎么稿子了？太照了吧？没有没有，是你们照我的、啊。你是在大家里面偷香宝贵一下？杰克家，杰克家，杰克家。我家吗？对，你家有还有一个，对啊，哦、所以你家两个、哦，家的，你家比较大，你家比较大，哪里？家两个下吗？哪里呀、啊？你有秘密通道？我也没什么秘密通道啊。音乐家，音乐家，音乐家，哎呦，音乐家我没有看到。我在这呢，你是说走进来的死机后面啊？你走进去的？那谁进？那谁进转蛋机耶？我刚刚看过转蛋机的，转蛋机没有了。我看过了，我看过了。你在搞事？哇！你这边在搞事啊，这边。哦哦，好扯，好扯！我想说奇怪这个动作啊。其实我们已经跟橘子兵收那个什么，我们已经买通了，一桶肉泥干，我们已经买通了，哇，还真的给他了，食材都不太好啊，买通了，买通了，不要不要吃罐罐了、啊，直接给你新鲜的生鱼啦，最高档的，他怎么又在音乐家、啊？我在回想音乐家的紫金洞，我忘记了。紫金洞，紫金洞是有东西，他没东西不是吗？真的吗？没东西啊，真的啦。哎、欸，我在开船呢、欸，应该没东西吧？嗯，在那个火药厂，火药厂，火药厂，火药厂的东西。哦，来，没有，因为你在的地方就是火药厂。你刚才，哎呀，哎、哦、呀，这里也结冰哎、欸。啊，自己家的我没有炸过啦，现在都、就是。阿汪还是找不到他家，阿汪家好会藏哦。对啊，阿汪家到底在哪里啊？他家其实没有很大，可是不知道为什么。他家没很大、啊。阿汪家没料，没有。阿汪家没料了，阿汪家没料了啊！哇，哭了，没事。这样紫金洞那时候有去过啊？没东西。其实阿汪家应该是有料的啦，没有。嗯，有吗？建筑物里面应该是有料的啦。所以要打开它的开关，你要打开冰封在里面已久的心啦，好不好？才有机会能够找到已久的心。安娜可，是冰的心，冰哎、欸，好朋友，你在干嘛？你那里是不是有东西？啊，我只在挖石头而已啊。你怪怪的，我去找你，你那里一定有料。你这里有什么？你为什么在这种奇怪的地方？在哪里啊？在哪里啊？你告诉我，你告诉我，音乐没有啊，这真的没东西啦，真的没有。我只是爱着我家的猫。哦，朋友看到了，朋友看到了，看到了，有看到了。什么？巧克力要挖掘阿旺冰封的心了。对，应该让好好的找一下，你要敲醒沉睡的心灵。对，你要敲醒他的心灵。他应该不在这儿。我已经敲了他很多的心了。土地沉的不停。雨水不解风情。少年的心。那遥远的心。完了，没听过。真的呀？
没听过，他的心没东西啊。黄金，你看他家，他的心就是如此的冰冷，没在变的、啊。有你再融化他多一点，他是一个冰冷高冷男子。高冷男子，我说太高冷了。我相信你的心能够融化他的。我要握冰球里、啊，太冷了，贴上去。握冰球心哦，原来这里哦。很酷哦，哪里？在这里啊、哦？他走了、哦我的心哦，我的心藏在哪里呢？哦，原来在这哦，哈基你好会找哦，哦，哦，哦真的哎，真的在这呢，想不到哎，没有想到呢，哦，这边有没有情报、啊？救命啊！就是好像我刚刚也在猜那个啊。弄这么久我才注意到，我刚刚都不知道，你今天你不知道，然后你跟着讲啊，我真的不知道在哪里呀，你怎么都不知道？你怎么都不知道？我讲了这么久，我不知道你跟着回，我这。我是刚才突然发现，哦哦哦，我们都以为你知道，没有，我现在知道了。哦，哪里？好会啊！哪里？异世界啊！异世界有一个。刚刚橘子兵帮你说有个不在这个世界了。对啊。哇，你怎么？哎，来，不见了！哇哇哇！你只要找到那个门，刚刚好像有经过。没有给你们提示啊！要找到门，有不是有一个？就是我看一下是不是这边？哇，在这里啊！可爱的熊猫，这可是可爱的熊猫，你要冷静。这是可爱的熊猫，你要冷静。他传走了。哦，好，拜拜。可以啊，可以。被听到了，被听到了，很危险。没事，哎、欸，没有，我家楼上没事。好、哦，啊，所以熊猫里面真的有啊？哇，没有啦，没料、哦、没料。哦，熊猫没料，好，那就好。熊猫有料啊！熊猫刚躲在那里，安安全全。是后来才出来的、欸，你说熊猫吗？不是熊猫了，是阿王家的。现在心里都只有熊猫，他想着熊猫。所以你在藏什么东西？对不起，我是把它扶好。感觉很可疑嘛？哪有？来看看青蛙。好。哎、欸，你们之前去地狱都要怎么去啊？没有有门啊，走地狱门啊！你要找门啊！你要找门，你要找门。那门你们还记得在哪吗？我觉得你们都忘了吧。门非常的不是显眼。你刚刚很显眼。你刚刚重生在重生，你重生在地狱门好不好？你重生在地狱门。你刚刚都重生在地狱门的头上，你只要找对对对，没错，肯定的。橘子兵这么凶的哦。完了，橘子兵好恐怖哦！嗜血的，嗜血的，不吃肉你的，吃人的吗？你这样太嗜血了、啊，他会变成像我装备越来越少啊！橘子兵，是谁？不是我，是我猜的。突然要叫了，呀！阿王，完了，不是我敲掉的，乱真，我敲的，我敲的，我敲的，不是哎、欸，跑了。我一来就看到你们说好的名字啊，好太扯了，太扯了，太扯了，太狠啦！你只要要求橘子兵给素材啊，你赶快下指令了，你还要多发一点吗？小玉，我觉得你偏嘲讽哎，不是这只有名字哎，什么巧克力？你看他上次就有，上次就有在逼眼你，红梅甜心，还不好好努力，他冰桶挑战，冰桶挑战，他冰桶挑战，艾斯 challenge， 艾斯 challenge。在哪里？他没有打火机，他没有打火机。我有铁，我有铁。他点不了，他点不了，点不了。他开的门一定是别的门。去远方，
巧克力在哪里呀、啊？我想找他、哦。找个碎石，啊、找个碎石。赶快去找谁的家里有碎石。你没有看到他吗？哎呦呀！你可以找一下，我还有另外一个地狱门呢、欸。对啊，其实还有一个、哦，还有别的哦。嗯，对啊，还有一个很明显，还有一个门啊，那个门只是要稍微累一点。对，我先走了。对啊，就要一步一步往上。我可是碎石就可以了，你连整个也弄掉干嘛啦？你啊。你这个从哪挖的？你这样子很背的哎、欸，这很坏哎。其实我们在玩王国之战啊，我这样说，我们要加200分。那他们谁太坏了？放箱子啦，他在第一门放箱子啊。王国之战，王国之战，我放箱子。哇，你们要盖酷酷的符号吗？发发，你要盖酷酷的符号吗？酷酷的符号，哇 ，love， lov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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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干什么？干什么？干什么？哎呀哎呀哎呀！没有，哎呦，差一点，哎呀，这样，哎，哇，杰克，杰克挖的。他挖太快了，不是我挖，他挖你看怎么砍的？我没有挖的，我没甜心，快跑！我没甜心，甜心太坏了，甜心太坏了，跟甜心玩的。然后必须，必须要使用骇客病毒了。哎呦哎呦，骇客病毒都要来了是吧？谁有苹果？哇你回头，你回头，你回头！我有，回来啊！来来，有没有苹果？他去哪进去了？我有苹果。巧克力进去了。哎、欸，他进去了。没有，你看错了，你看错了。哪里进去的？哪里进去？快点火，快点火！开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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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开门！盖起来，盖起来！啊，我还以为你是说把所有地狱门挖掉。不是啦，他已经进去了。没有，走了。走了，没进去啊！没看到呢，没看到呢！一下我的笑声坏了。哎呦哎呦哎呦！哪里？在哪里？我还在家里，我还没过去。我也还在家里。这里啦！嗨，这里！哦，有啊！你们有在地狱找到吗？有啊，找到了，轻轻松松啊！哇！超快啊！找到了，这边。哎，这是哪里？我怎么在？赶快躲起来！赶快围起来！快点围起来！围起来！你根本连动都没动！我的组织点！你是怎么会有组织嘞？吹牛大赛！你应该吹到嘞！口胡，好强哦！你去看，有，发发发，把它盖起来，把它盖起来。哎呦，杰克在这里一定有问题哦，肯定有问题啊！你根本是飞超远的地方的吧？我不知道哎，那里肯定有地狱，有中介，肯定有中介神奇吧？啊！中在地狱各种乱飞了。地狱很大啊，地狱很大啊，你逛一下、啊，累了就睡。当自己家。没问题的，没问题的。哎呦，快要感受到了，快要感受到了。所以阿旺的心还没有被融化，是不是啊？那还没，还有、哎、啊，我还没，又是爆开了。哇，阿旺你真的很高冷哎，我的天哪！啊，没有办法。对啊，好扯哦。那个哦，就这边说剩十分钟了。哎、啊，没机会了啦，没机会了。要来了。我也在帮你努力啊。你也要加油啊。我有在手刃很多人呢。他已经那个。无情的凋零，凋零了。是在门口。门口不是他，不是从门口进来，他不知道门在哪裡。他门在哪里？他开门开在哪？门口。你要想一下哦，一格等于八格哦。他如果开在几十格外的话，
他已经不知道开在哪里了。对，啪啪啪，没有，因为他很多的第一门都已经是从你还在雕吗？没有，这个重来的。那我是不是去试一试？好，要雕好久，对吧、啊？不是不是，牛奶就好了。过来，过来，喝牛奶来找我，来找我，牛奶就好了。好，来，给你补的，给你补的。香的香的 ，nice nice， 来来来，分你两个。很巧，这门口没有，你看一看。感谢，没有，好喝好喝好喝，好喝。那你们的门就是这个吧？啊，阿香，你头都没有抬头，欸、你几岁了？欸、不是，你几岁了？你几岁了？讲出来了，讲出来了，讲出来了。我把门开掉了，完了。快守住！守住山洞口！快啊，快去砍他！喂，在哪里？不晓得，还在找。阿旺家，他不知道山洞在哪，他不知道，他不知道。什么东西爆开了？是我炸开的，等下飞了。哎、欸，哦，他砍你，他砍你，然后砍到，是不是啊？哦，剑气吗？爆开了，剑气爆开了。所以你就像三个，这么瞎跑、啊。够了，我还超怕站起来说，结果剑气挥到，哇，阿巴还真的是在盖啊！哇哇哇！可是剩下真的不知道在哪嘞。剩下的我完全不知道了，我真的是完全不知道了。我是知道一个，这里没有对哦，真的假的？你知道？你可以跟我们偷偷小声的说啊、就在那里，就在那里。哦哦哦，我知道那个，那个我知道，那我知道两个了。哦，那个我也知道，我也知道，我也知道。你看，你还拿到了？哦，真的假的？我也知道。你要照一下，团团知道啊，团团知道啦，团团知道。我刚刚那跳动有几个人有看到吧？我知道。我刚刚就是有几个人有看到，我 get 到了，对对对，就是那个，就是那个，对，就是那个，那个，嗯，对，红梅甜心，红梅甜心有，保护他，红梅甜心，不说红梅甜心，甜心，守护甜心，他其实是就是伪装的核心，这是守护甜心，他其实也是一个核心呐，记得有人曾经被我。的病毒抓走过一周吗？想要杀小玉哦、喔！哎、欸，可是小雨家有刚有开过，我家已经爆开了，可能想要爆第二次吧？还有第二个，哇哦！你说还是他想要变爆？他想要变爆爆了？我家就是这样，怎么再藏第二个？你要再爆爆？我家已经变露天的嘞！还是你要摸一下你的口袋？我保证，说不定还有啊！小雨是时候转移队伍了，小雨，你想一下哦，小雨，你想一下哦，小雨，你这里的福利很好啊！我不知道你能不能跑走，我不知道，我们都变跑了，来吧，小雨，小雨变了，小雨睡啦。那等等，那至少我的猫要好好的坐着，好啊，可以给你打。我小雨打也是很痛哎、欸。小雨在哪？小雨在哪？小雨在海边。我不知道、哦。我看到了，看到了。他在我家旁边、啊。小雨的猫也好了、欸。有个古力帕塔。哦，这是古力帕塔有东西哦，大家有东西哦。哇，真的。也是。哎，巧克力也在这，巧克力在这。哎、欸，我砍不到你哎、欸，我砍到了。你在寻找，他也在寻找。太夸张了吧！小雨，小雨，你有没有头绪？你有没有头绪？我没有，我刚一个都没看到。等一下，想一下，肯定要的吧？你就你拆掉床，你不就哎？没错，没错。哇！不行，我告诉你，这就是养猫的，大家都要加入了，你们不要再那个了。哎呦，猫咪！哎，养猫的都要加入很多人哦，很多人，那剩下一两个都没有哦。我跑了，不好意思啊，没养猫的我们不能接受哦。我去玩沙，我去玩沙，不要跟你去玩了。我去，我一直被包围起来了，可恶！肯定要包起来了吧？我不知道是谁，不知道是哪里耶。对啊，哪里会还有多久啊？好久哎、欸！还有哪里呀、啊？哪里被包起来啊？哎、欸，该不会？不會里面是鸡眼，里面是什么、啊？这可以猜吗？你可以猜猜看。你用搞多少、啊？那是 boss 房。
对，是 boss 房。哦，所以这不要拆。哎、欸，这拆不掉啦，基岩也拆不掉啦。那然后从上面说明它有个洞，还是它没有洞，它是包起了，它是填好的。负二九一一，那是什么？司马又去当 DJ， 司马当 DJ 啦！你不要不知道，司马做得好啊！啊 ，J 二十九，不晓得哎、欸，快上啊！负二九十一是哪里？负二九十一，你们怎么跑去打 boss 了？我确认一下、欸，我在里面看一下啊。那边啊？对啊，那你进去看。天上吗？哎、啊、呀，在哈基家门口哎、欸啊，那个位置的话。对啊。哦。这里吗？芝麻，你到底在说什么啊？芝麻、啊。我不知道啊。你抓错了。白痴！我暗杀哎、欸。暗杀阿杀星哎，好强哦！你要好狠哦！你好狠哦！怎么这么狠？哈哈哈哈哈！哎呀！哎，多了口气耶！有一个村民在附近，有一个村民在附近，是那个吗？铁巨人塔吗？哎，搞不好、哦！哎呦，搞不好啊！可是那时候不是让我跳下去吗？对啊，跳下去不是也炸掉一个了吗？对 啊， 啊，我掉岩浆，赶走了。我把砍珍珠，他用珍珠，他用珍珠，他用珍珠，乱砍村民，恭喜击杀村民获得钻石，恭喜恭喜恭喜！哇，解成就了，解成就，解成就了，有钻石了，真神仙哦！啊！这村民区没有，没有，里面没有。好像是在那个副本，小雨，你们这边有没有副本？有啊，没有哎、欸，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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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欸，没有，没有啦，没有啦，没有啦，没有，没有副本啊！找一下，找一下，副本已经到异世界去了，没有了啦。对啊，并没有了。嗯，副本也不是那个坐标啊，芝麻不要乱报哎、欸。那有一个在副本上面啊，有一个在副本上面、啊。烧他？没有吧？烧他？没有吧？烧他？那你不是很早就弄掉了吗？哦，有哎、欸。那不是很早弄掉了没有啊？啊！你在那里干什么、啊？张飞了，我被拆了，我被拆了，我四六四六小雨六六六，我被拆了，我剩两个。我这里是已经拿过了。哎。对我跑得快了吧？应该。哦，你要打我？哦，你要打我？好说嘛，什么意思？什么意思？跑得快了。你转头拉下我，后面转。村民的楼下。两只。三只的我是猜了。三只猜了，两只两。两只村民，两只村民，我会啊，我好像回错了呢。两只，这里差不多。不知道我们会不知道同队了，应该会不到。其实我可以现在把两只村民砍掉，就没有啊，村民都砍掉，快快快，好像也不错。村民砍掉呢？没有啦，没有村，没事，这里没有村民。小雨都知道，小雨怎么变强了？小雨变强，应该小雨跑快，跑不快，跑快到底在讲啥？这里没有村民、啊，回家啦。有一个那个我们刚东西的农田那边吧，两只的话，这边他等一下就会变一只喽。团里后面，团里后面，团里后面两只喽。那那个天上的副本要怎么去？打掉了，打掉了！啊，天上你打掉了，输哟！太夸张了，太狠了，太夸张了！这里吧，可是我没有，还有我有铲子。阿发，你们在找到阿发？剩下两分钟，为了橘子兵，为了橘子兵，阿发，我找不到。问一下，问一下，他的那个鱼，他很喜欢，你一定要喂了他。好，我找找看。他这里原来还有个地下室，小雨是不是变硬了？对啊，他变硬了，他是不是有抗性了？他变强了，他变强了，小雨。
刚把砍两刀的，现在三刀都还存活着。有一个双怪区，小宇宙靠你啊！啊，不对不对，不对，怎么会？你有新的、哦？我想说，我原本去看，没看到。再看一下，你再看一下。看一下，我看一下。你看一下，你看一下。是枯宫的吗？你是不是迷路了？你 是迷路了？我找一下枯宫的，我找一下枯宫的。我保护你，我保护你。我需要你啊！冲啊！是枯宫的吗？我刚刚去看，没看到东西呢。你要弄干嘛？哦，哎，雨月，雨月，历史玩，历史玩。你这个好坏啊！毛什么？这里是有东西？没有，没有，没有，没有。你这个太坏了，好好奇啊！怪怪的，你去，你去，快快快，去用，去用，去用，快快快！不是哭，我想看。我也是蛮想看的。啊，好快呀！这怎么快了？僵，哎，是僵尸。对，这些兵里面有问题是吗？里面有问题吗？僵尸很远哎。对啊。哦、你们这个都没有在做天梯，真、啊、可惜。啊，不气了。都是很和平的世界啊，没办法。那那边还有一颗。哎呦，那边还有一颗，完了。没有啊，没有完了啦！你们不要乱讲，月啊，小雨的尸体。找到了，找到了，刷怪区。啊，刷怪区，刷怪区，刷怪区。可是没有看到，没有看到。我自己都不知道哪一个刷怪区了。完了完了，哪个刷怪区？我们那个平台的，我们跟杰克那个刷那个大平台那个。骷髅啦，骷髅啦，骷髅啦！他在他冰箱里面，在里面呢。哦哟，骷髅爆炸了！啊！大平台刷怪区是哪？其实我大平台刷怪区，他是放那个那个打那个。我看到看到，他在底下。啊！被炸飞了！哦，哇，这是第几个？啊，剩最后一个，剩最后一个了。完了。等一下，时间到了，完了，日麻再爆一下哎、欸！天哪，日麻再爆一下嘞、欸！再爆炸一下哎、欸！不行啦，有没有情报？已经爆炸了，不能那个，是不是？小雨，自己有三秒，不行了，就是命！我找到了，我找到了，你找到了？小雨在哪里？啊，龙铁，快点！小雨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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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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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帮你开门看哦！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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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差一点，差一点。差一点我来了，我来了，我来了，我来了！加油，快点，加油！我来了，我出现了，我出现了！爸爸，爸爸，爸爸，爸爸！我来，我挖很快，我挖很快！好，你爆炸了！我在哪啊？天哪！没有，小雨家啦，小雨家真的啦，真的啦，真的啦！没有，我自己看。还有一颗啊，还有一颗啊，还有一颗呢，还有一颗，还有一颗，真的还有一颗，真的还有一颗，还有一个，都被放羊了，是真的哦，没有，真的吗？还是他装饰？真的？你自己来，你自己来，看起来很真的，很真的，我要去看，你自己来，是不是后来人造的啊？杰克，怪怪的，很真的。那贼假吗？怎么会这样？哇哦！好了好了，没事啊，这是冷照的，我花时间去用。我花时间去用。小雨家的已经炸了。我家真的有哎。我想说去声东击西的。好猛啊！不对，那这颗是真的假的啊？等下我这颗是真的假的？等下我看一下。嗯。又有一颗是不是？来。等等等等等，不要等等，我要点上，把它挖开，把它挖开，把它挖开。这个柱子，好，不是，等等，上面。哦，好。你先上去，你先上去。上面。对啊，这颗还在。啊？哪一颗啊？哎，我操！这颗是真的，这颗是真的。聪明，聪明，聪明，聪明。哎、欸，有钻石哎、欸！这颗是全猪吗？变成全自然的，哇，好扯！哎、欸，你很狠哎、欸，这个好猛哦、喔！难怪你那时候在挖石头，果然有问题，果然怪怪的耶！那个时候你往上挖就会找到这一颗了，我那时候还没挖。好，这是哪里啊？这是在我们的这怪塔旁边。啊，那个嘞，地狱头上那个应该被找，最后还是被挖掉了。有有，地狱好像有挖掉了。就我叫小雨回头，往下走，没看到东西。
好笑，是我找到的。还有是直接那个第一句进不了，我直接在外面随便盖一个，反正他都会进到同一个区域。没错，很近都在旁边。强化系统似乎还是被破坏掉了。看了一下速器的寿命，剩下只剩一周了。各位辛苦了，各位辛苦各位了，我们失败了。Tommy 哭哭 ，QQ 哦，哎，喂，对，我们要剩下的时间就和大家好好相处吧，好好相处。好好相处，怨念在，这一个好有个怨念在啊！相处哦哦哦，不是说好好相处的吗？哎，狗狗在咬你，真的真的要变末日了，末日的，要一定搭那个。气候变迁关系啦，都是气候变迁的关系。哇，变成雪地了哎、欸！哇，你的魔力压抑不住了，没办法。魔力溢出，那不行，我们要和平共处，我们要和平共处来，我们丢雪球。来来来来，这个雪球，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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我们来丢雪球就好了。丢中介珍珠。我这边也还有中介珍珠啦，来了。我都在你们家偷到了。哦，我们家这么多、哦，等一下，就是和平共处，你那边烧，他才是感染最多的人，你干嘛烧几口啦？没水可以救他完了，没有水了，没水没水，丢他雪球可以不可以？给他吃肉，给他吃肉，还好还好还好，有肉有肉，你不要把雪球丢开了，应该还好吧？我们的轻松末日剩下这周还有下周，感谢各位这几年的陪伴。哦哦不，要结束啦，要结束啦，哎，辛苦啦。哎、欸，我们现在全部变红色的嘞！对对啊，对，所以说打不到你啊，打不到啊，对耶。哦，我现在才发现，你以为为什么我打不到？我想说，为什么突然打不到？是真的是和平之力吗？物理上面的好好相处，哎，物理的好好相处。阿发，阿发，滑到阿发。是谁？有一颗会在哈基的黑科技底下？没有，哎、欸，原本有啦，上个礼拜有一个，就挖进去。我是我觉得，我觉得农田这个比较好笑。刚刚途中我捡到一套装、欸，哎，好，你又是异世界的吗？我突然捡到，不是啊，在刚刚在这里的地板，然后捡到的。哦，那有可能是要给我的，可是我身上买的。谁的装？我不知道，有一套，有一套。因为我觉得应该是给我的、啊，只因为我都是身上太满，然后掉出来。还是 是那个箱子里的，箱子里的。没有，他是穿在那个盔甲座上面。哦，那好神秘哦！阅兵给的后裔，阅兵给我的。我看发光，然后穿的一套装。有没有，他感受到了，感受到了，穿上了，穿上了。就是在空四处偷偷搜刮。嗯，就好像第一个家还第二个家找到两个 TNT 而已，可恶。那这都没来做。哎，对耶，我们 TNT 应该也很少做啦，没来做。这么好的东西，应该要多做一点啊。做了就炸开了，做了就完蛋了，有没有？吓死人。嗯，各个都爆炸，还骗走了 Tommy。你说，对，现在大家都全部一起加入了。嗯，为了感谢各位的参与，小雨家巧克力的杀人数乘以100，将会捐款到流浪猫咪中途。感谢大家的陪伴，剩下的时间就聊聊天、逛逛伺服器，也可以去5000逛逛。干爹妈的伺服器建筑屋，就是上一次的那一个。哇，捐3000，捐3000，4900，四千九，
捐起来。原本想说准备个大概可能差不多10000块。我们没有那么嗜血啦。没有你，你刚刚要叫他们毛起来杀。我是含着泪去打的啊。不是我的，我的妆都被打爆了，放尊重哎。我也是被打爆了啊。全身的妆直接翘翅了哎。我那个剑还是那个武器库杰克武器库拿到的、啊。辛苦了，小可以去，小可以去看看那个，看店吗？那个5000那个啊，这里有那个超难跑酷，超难跑酷，先飞过去。那你有没有跑过？我有，爸，他说有飞过，我有飞过，有飞过，我有看过。画鬼有跑经过一下。有绕过 KTP 啊，我到了哦啊，拍谁？我在天上。哎呦，哎呦，来了来了，这个阿发一定没问题啊！啊，那阿发都已经蓄势待发了，肯定的吧？阿发穿上你的速度装，肯定没问题，好吧？okay, 有这个速度呢？阿发是全身速度，比较好跑啊。对啊。太快，反正就会不习惯。对啊，我是超过头、嗯。我要直接飞上去。那发发给你，还你。直接飞上去是什么？太快的速度，太快了。为什么？为什么这里还会速度快啊？是不是？是我们的那个吧？没有那个坏人的效果。哦，等一下，等一下。我们有速度。来，正常。我们速度七。追不到。糟糕嘞。真的是最还在那个冰上那边滑，对啊，从早快直接跑出去。哎呦喂、啊，你的跑酷团团应该还有杰克应该会蛮有印象的，还有音乐，我们那个跑那个之前那个地图的哦，地图、哦、我看到你们那个那真的累死了。你说拍那个野餐跑酷嘛，是不是？对，配了奶。轻松野餐跑酷嘛，picnic popcorn，picnic， 这记录点吗？对，赞！哎呦呀，掉下来了，哪个地方？你看，维卡，嘿，我发现大家踩死那个都会掉一次，对，告诉你，记录点有了，没错，掉，哎呦。走太快了，那、啊、你怎么不上去？因为我只跑到这里。屁啦！屁嘞！你跑得到哪里？不一定是小雨的最爱啊。没有，什么东西？完全没有跑。好酷啊！小雨的最爱我都还记得啊。这就过分了。他现在要第八步。我现在无敌耶！拜托。对不起，我现在是现场唯一有无敌星星的人。太强了！看我的极限，我还没有到第三格过呢。你的极限，你的极限，那你今天就是突破自己的极限了。嗯，没错。那我先去摔死人。不会，你打死完。极限摔好不好？极限摔，极限摔，极限摔。对，我要把你拉回来。不行，你不可以阻止我！不可以！不可以！不准离开！我好锁定！啊，地府里的诅咒！好恐怖哦！拉回来！你他妈拉回来！永远摆脱不了！有，我要解脱了，地面我来了！不行！回来！你看，回来了！给我回来！哎、欸，我这差一秒就赚到了，好恐怖啊！哎呦，我成功回来了！哎，我进入点就在这里呗。哎，对。哎，这样怎么办？没关系了，那我就是闯吧，闯再点吧。啊，他离不开这里了。耶、yeah. ，真的好难过。这跟你做的梦一样。你以为你醒了，其实你还在睡，还没醒。哦，好痛苦。
哇，真的梦到梦真的很可怕。哎呦喂，会梦到就是你觉得哦，不想再睡下去的那种感觉。哎呦，我这种梦是梦到那种一直在爬楼梯，一直在爬楼梯，然后还是我家以前那个公寓的四楼那种超阴暗的地方，然后一直爬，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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怎么爬上去不对，再爬下去也是在四楼，然后后来醒来的发现我那时候在发烧。哇，超恐怖的，摆脱不了痛苦的轮回。No，那种都超痛苦的。Ow，哦，拿下来。哦，对耶，我都忘记我们的装备可能会加速。Ow，嗯，脱光光，你要把装备脱了。对啊。Ow，对耶。啊，为什么小雨也不跑啊？啊，为什么发发不跑？哎呦。你不要再问了，等一下他又咳了哦，你这个人，他好想咳哦，哎，这真的好用哦，而且我是真假参半，是一半是真的在咳。我们以后就说小雨他怎么不跑呢？哎，我只是平常咳嗽，我都会直接先用麦克风把静音静掉而已。他发在野餐，这不是野餐跑步吗？我是野餐的部分，我是跑在一起的野餐。那是野餐，要不要野餐？来点烤鸡，来点烤鸡。他肯定没问题的，谢谢你，哈哈，真好吃，肯定没问题。哎，我这边有这个什么，这是什么？哎，洋芋球，拿起来吃好了。哦，我们是野餐组，你们跑的是野餐组合。对对对，好扯哦。还吃还那么吃那个收音太好了吧，爽啊，好爽哦，我的天，太好吃了吧。我的天，阿旺你好过分，那没办法，我只好拿出我的综合坚果小鱼干。毕竟这是我们野餐组的使命啊。没错啊，让大家分享一下我们的食物 ASM 啊。这野餐组合有点厉害啊。野餐组超多东西。真的啊，你们好扯哦。野餐我有什么啊？最最充分的了。有，我只有煤气的零卡，零卡雪碧。有，你要喝煤气。这样子无聊。欸，有零卡雪碧哦。有啊。嗯。不是可乐，有零卡的可乐、哦，有，它是零卡纤维雪碧。为什么说的好像零卡可乐很少？麦当劳都卖、欸，可是雪碧，他们说雪碧。对，我刚刚说雪碧啊，雪碧。小雨说喝可乐，小雨说没喝过、啊哦啊，没错。哦，喝起来跟一般的有差吗？有差，有差。啊，是吗？可是零卡，可是你习惯就还好，因为它毕竟就没有那么甜，它有一个那个代糖的味道。嗯，对啊，气也比较少一点。嗯，不会比较多。我喝起来，我现在也都是喝那个、啊。好，就想说健康。我以为那是新安的。新没有啦，它的肉真的没有啦，所以它就没有热量。你拿去煮它，最后煮不出东西哦。啊，这样会变成水挥发掉。对。就不会有像那个焦糖那种东西出来，对对对，不会像你拿可乐去煮，后来觉得全部都是一坨焦焦的，黏黏的，对啊，它、嗯啊、那个就是干干净净，干净又卫生，你可以试试看，那感觉很健康哎、欸，又卫生，那肯定的、啊。啊，喝水最健康的，健康喝水最健康，可是有时候喝饮料就不健康了，嘴巴痒痒的，那有时候嘴巴泡水。嘴巴会痒、啊，没有气泡水、啊，有时候那个味道很怪。然后我很不喜欢气泡水、欸，我真的也觉得气泡水好难喝、欸，就很奇怪、啊，很苦苦的、欸。我宁愿喝一半、啊。我觉得要看呢、欸，真的假的？有几家好像好喝，有几家蛮难喝的。它可是就是有喝过那种餐厅，然后就是好像很厉害，然后都觉得好像还好，就很对我也是觉得还可以给我普通的矿泉水就好，谢谢。对，不用把它加气。嗯，这那种就去厨房倒水就好了。有啊有啊，其实你说滤水器啊，有没有打气机？是打气机哦，就是有健康的人家影片、啊啊、是把的什么都各种东西，苹果汁啊还是什么的进去里面打。对啊，可以那个直接打气，都会变苦苦的，很难喝。加油，果汁加油！打气机，打气机，打气机。那试试看鲜奶下去打气又怎么样啊？应该会分成分开吧、嗯，还是会变奶泡？没有啊，哎、欸，可是之前去喝
出去玩哦，那个买过那个啊，牛奶可乐那个都没分层，很强。对，那个真的到我现在就觉得真的很厉害，我还是想不到。那牛奶可乐很好喝哎、欸，可是为什么它不会分层？不知道啊，是因为它不是直接把气打进去，我记得好像不是一般牛奶。啊、哦, 是哦，真的假的？那它是谁家的牛奶？加炼乳的那种，林家牛奶。又林家，又林家，你说谁家牛这么厉害？你喝的牛奶真的是牛奶吗？对呀、啊，恐怖哦！哎呦，想到这个里面充斥着我们两个在死、欸，是怎样？我们有一点难啊，因为我们在 picnic， 他们在野餐呢啊。你看，我都野餐到晚上了。哦，就是说好大家一起聊聊天，然后开心的看看表演。那看最后表演吗？表演应该用收狗费吧？来，给你一个烤鸡。你们在 VIP 席，一个人2500，谢谢。我有钻石，从阿汪家拿的。我这没有，我这没有，你们只有拿走我一半而已。就是打赏费，来不用谢，我还跟你谢吗？而且我要锁能石，我的天啊！你这是潜能，我统治石，技能，打错了吗？稿子丢出去了，我的天！那就是我们打赏费，怎么样？不错吧？我们看，我觉得好啊，我觉得冰块的有点坏。没有啊，我知道就只有这些东西的。哦，我的天哪、啊！哎，一抢一艘船。哎，团团扭一下，团团啊，扭一下，扭一下。啊，帮你打气，加油！扭一下。哎，有你有打气，你有打气了。你是在扔球吧？等一下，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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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夸张哦！我帮你吹一下。夸张耶！加油！哎、欸，我把它关掉了。哦、好，打开，有了。biu biu biu！ 不要丢东西。还有什么可以丢啊？提早。嗯。开喝了是吧？哎、欸，好赚哦！水球换马铃薯下来。哈哈哈！这是我家囤很久的。哎呀。成年马铃薯，完结沙花，然后是我家的，是不是？对，因为我吃的马铃薯也都是去你家采的。牛排啊，吃什么马铃薯？这一根不是啊，牛排都会被大老鹰偷偷吃光啊。我最近没什么拿哎、欸，好、哦、真的没有啦，这一季团团啦，这次都是我去偷别人的。哎、哦。然后我就默默的哎、欸、没事哎、欸、没人发现默默的好吃好吃、欸、对难怪你那么多马铃薯都放着都没有吃没错哎、欸、好吃的东西、欸、我觉得我们剩下的时间、哦、我们在 picnic 要不要去反正我们旁边这么大的冰块嘛要不要来做个赛船比赛啊好啊有什么赛就大家都创造然后盖一些赛道出来。哦、好像不错、哦，超多。我觉得可以围绕着那个旁边不是有一个海底饭店，隔壁啊。嗯，你要拿饮料？旁边飞一点，混个起点跟终点。这个赛道很危险呢、欸，都是怪。对啊，那只好烧死他们了。就他被怪打死，算你衰啊！太衰啦！怎么？你也可以跑一跑呢，载一个怪啊！还是你是要操纵人自己起跑？带一个弓箭手，太衰啦！突然有那个副驾出现，我要再苦一趴，谁撞我谁就得死，直接自爆，自爆装置哎、欸，直接贴你车，哎、欸。超多鼓励法的，哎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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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看我就都创造，看他记，好啊，上到啊，上到，把哇收起来，让我回想到去年的那个呢，端午节，端午节的话，划水那是划水而已，我看看，哎、欸，等一下、哦，哪
掉。嗯，这样就有了吧？看一下，等一下，我要先自己稍微那个，哦，先变回来一下。这起点是这里。哪边？我先稍微继续跑一下，有点高，有点上头。哎、你可以继续跑，你想跑完对不对？上头，对。看你跳哪边了，强哎、欸哦，跳这边来了耶！哎、欸，没有，我刚刚更上面，哦、等一下啊，踩到下面掉下来，踩到了。嗯，这里好恐怖啊、哦，在那个楼梯区。嘿。你就是要放那个，现在就是随性发挥好不好？你们放花光体，看一下，我都没有拿到黄色的。哇，好看！你冰块的会超快，不是所以啊。我想说要绕这个外面的，然后是土，突然就停了，这样。这是一个指路的概念，来清怪。赛马娘，精怪，我们是赛马船，赛船已经不是说赛船，赛船是赛船，赛船娘哦，赛船娘，赛船娘加个娘就对，对，这样不错吧？哇，有一个围突，嗯，哦，这样绕过来是呗，很好。控制一下，这个突然变水会不会很过分啊？有这样的话你就上不了冰了，上来的哦。你要自己把船打掉哦，是不是要放那个啊气泡把它冲上去？哦，可以，气泡可以冲上啊，可以啊，对吧？还可以，你要设计一下。我们的效果还在吗？不会等一下就我们的飞天墨鱼会再出来吗？过去就变成飞天墨鱼了，冰的，过去变冰。咦，那在哪里啊？找到了。都不太难哇！你们不是难不难的问题，我觉得哇哦，现在这图形很酷，很绕，可以到后面变 QR code 哦。QR code， 打手机拿好哦，有没有？可以来扫个码哦，扫下去是那个瑞克摇。进入境可以扫个码哦。那超难耶！不跟我放障碍。你放那紫水晶我不知道它会撞到吗？会啊，该会吧，动作看就知道啦。对啊，我就是要做动作看，我这直接掉下去耶。没有，我还没补完。哦，会会它变障碍物。注意哦，你说撞掉还撞到？撞到它撞不掉。嗯，它都可以把水挡住了。哦，对对对对对，我刚才在找这个。等一下、哦，等一下，再给你复制。太黏了吧？但我不知道上不上得去，可能要试一下。哎，这个是不是撞？这个会撞到吗？是不是上不去啊？哦，可以哎，可以哦，那就没事。杰克，撞一下这个。哎，你要放在那个土上，你要放土上，或者是我没看到东西呢。粘土上没有吗？他还放在手上，要放粘土上。是有碰撞吗？没有，没有，他没有碰撞吧？哦，我觉得可以把它盖一点，然后让它挡住视线。哦，我觉得好不错，就盖一片挡住视线而已。然后盖一条隐藏道路，然后可以从那边走。但是你要想哦，那边。地上都是土哦，你要慢慢滑哦。啊，就是我就挡一排就好了。这个超绕嘞，过得超过得去吧？这里两个过得去吗？没有两个呢？看一下，这里够感觉这样可以。好晕，好晕，好晕哦！看啊，这样过得去吧？可以，这比较极限嘛，对不对？嗯，就极限一点，好。哎、欸，这样会不会很白目？不会啊，因为你爬得过去。你说有喷水吗？嗯，啊不然这样。那，哎、欸，阿发是喜欢有喷水的赛道。
不是啊，前面也有放这个东西啊。哦，没事，我只是想要放一个这个位置。哦，切角切在里面就直接压到。我的天哪，这个赛道好恐怖、哦，好晕哦。到时候滑不完，晕船。第一边应该可以滑吧？我看一下，应该可以滑吧？滑过去吗？可以啊，可以啊，这里可以滑、啊。这个，你要直接横跨过去吗？可以啊，可以啊，可以横跨过去。好像会不会掉下去啊？来，有缓速区。啊，上不来啊、哦！上不来！你都减速带吗？减速带。是的啊。发，那个上面的线跟下面的线是不同位置哎、欸。啊？啊？你不是应该要盖在这个位置才是终点线吗？为什么你要往前一个？哦，对耶。我说我应该要盖在这，哇！然后拿个竹枝。哇，你这个母汤哦，团团会发疯哦。啊，不行啊！不是啊，我是可以的、啊，我是团团会两口。我知道，我也想。竹枝会吗？不会吧？什么东西？你要竹枝干嘛？你赶紧去看一下。不是这里吧？我们应该说他们那边的。我看一下，我看一下。好。会癫痫发作、啊，你快速经过的话，癫痫发作，我的天，快速通过，我的天哪、啊，我要受不了了，怎么办？哦、啊，没事哦，好恶哦，这样看更不舒服了，好恶心哦，等一下，好大声，好恶，等一下哦，想在会缓速吗？不会，该有那个。应该有那个材质的啊！你要什么？跑去哪了？没有，找跟它颜色相近的材质，我就可以假装没看到它。你要这样？我看一下哦，这个是比较接近啊。哎，这个可以吗？哦，这个我可以，我可以，来，可是这边全部都变减速带。你这样会超慢呢、欸，对吧、啊？是吗？它很慢吗？因为这不是冰块啊。变慢没关系吧？我看一下，它是脚，你要不要脚踢？哦，我懂你意思，它会刹车。哦，这边之后变宝宝爬行大赛。宝宝爬行。你看。啊，如果这样子的话，应该就要么不对，加速抓冰块啊！不是，主要是冰块，主要是冰块，冰块才会加速。你就认命吧，你只能看他了。苹果这边眼睛闭起来就好了。可是我好丑。交替的话会减速很多吗？应该不会吧？又忽快忽慢呢、啊，真的是减速带了、啊。看一下，嗯。好巧、哦，我的天哪！受不了了是吗？他受不了了，有很减吗？我觉得没有很减哎、欸。有，其实有很明显减下来，有，其实很减、哦，其实很减、哦。好吧，那还是冰块好，是很减。啊，可是这样不好吗？很慢呢、欸。啊，你不是想要快速通过这一区？你要看多久？是要赛船。哦，是这样没错啦。啊，有道理，有道理。哎、欸，你从上往下看，很像是一个在比那个比赞的感觉，但是那个赞大拇指还没出来。哎呦，大拇指没有出来，就是一个拳头而已啊。对，少一个拇指。嗯，赶快做一个拇指上来。来吧，弄弄。又不会发话。你骗了，你明明就会。哦，真的哎。嗯。追去这样真的好，我要远离了。你自己盖完，然后你不能接受。自己盖完闹房。对。哎，我叫声超像鬼屋的那个。真的很像。那是不是要把那里封起来啊？你说盖黑一点吗？对。
怎么会那么滑、啊欸喔？你要这么彻底是不是？还是要这个啊？我想到了，我想到了，我要把中间的冰砖换一个，换一个。这个啊，这个游更快。想要快一点过去，对，赶快离开他。没错。讨伐。嗯，好，我也一直盖路灯，好开心。打掉，打掉，打掉！吓死了，吓死了！你说蓝冰哦？对啊，好像拼出蓝冰啊。拼出蓝冰，这样应该不会顶。啊，我知道了。地方这些动物，动物区，可爱动物区。那你这会钻出那个黑黑的出来吗？不会啊，不是人造的。它有分两种呢、啊，在放的是人造的，不会有。哦。有一个它灵魂是顺时针的话，才会有出那个 BOSS。没抓。吵死了邻居！哦，好小，好去别边了，再见了。哎呦喂，快跑快跑快跑！这不是卡住吗？嗯，我这个会卡住哎、欸，那个会卡，那个会卡。哦，这是会卡住的。还有什么可以放呢？放这个好了，既然你们都有水了，反正要盖吗？可以接到我放岩浆哦，我们就放岩浆好了。哇、嗯，好无情，烧掉了就认命，用走的喽。那个一碰到就不见了、欸，用走的好像比较快小一点啊，范围太大，范围太大，那个一不小心再扫到小船就没了。嗯，安俊，这里应该也要有个 checkpoint 吧？这个太恶魔了，就最后一里路了。对，这是这、就是故意的。这个西瓜有点过分，我过来了还要再回去，这个有点 hard 呢。这就是极限了，裁判权。可能就绕进去这样子吧。帮你放了，帮你放，帮你放。欸哎、欸，他们这样会打得到吗？我有点好奇。嗯、啊，头挡住了，完了。错吧？这样了。好难哦！超难，这超难。没有哎、欸，他没有记到。我知道吗？看他会不会攻击、哦。他这样会走出来吗？应该是不会、欸，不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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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知错了，我知错了。他们很啊，可是他们在互相残杀哎，对，好笨，好笨，好笨，完了，好像要重新叫招他们的，叫招叫招叫招，怪怪的，他们互相残杀了，赢了。你在养蛊吧？练蛊，我现在就是最强的。那雨月，你要再盖出去吗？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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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对对，可以让他自由。哦，杀不出的出去啊！那我应该两边各一只就好了。杀不出，杀不住就出去啊！你们好烦哦，走开啊！要把他们杀掉吗？对啊，你把他们杀掉。好。通通杀光光！我拿一把剑好了。那比个箭头。好了。这是什么？这是可以跑出去外面的概念吗？是。差不多，没有啦，差不多。怎么跑出去？没有吧？没有啦，没事啦，没事啦。感觉就有事。没有啊。就刹车按紧一点就没事了啦。嗯还是盖一排，然后一个房间一只，这样就可以了。可是他哦，再看这边要放什么障碍物啊？哦，对，剩这一块哦。嗯，还有什么可以放吗？
看看啊。嗯，这样子啦。所以你要自己开门哦。对。哦。第一个要开门，后面就不用开了。还有什么？开门。放这个好了啦。传过得去吗？哦，可以。哦，这样子可以。啊。这个我记得会长蜡烛，就已经嫌这不够亮了，还硬要插蜡烛。对啊，所以蜡烛会是会挡的，所以要 不能挡太多。好了，应该差不多了。这里也太难了吧？那谁放的？哪里啊？不是耶，你绕你说绕这条路90度吗？这看，哎、欸，这是什么啊？什么都好难哦！一开始啊，一开始这到底是怎样？谁会想走这条路然后还比较慢？你有没有超困扰？什么东西可以拿？反阿基，这样可以吗？恭喜恭喜！哎，那会超难呢、欸！好猛、哦！还好你有多一个 strong point， 可以来划船了。巧克力可以去，可以比那个野。野餐跑步了，那张图你一定 OK 的，好痛苦，痛苦跑酷，真的。好了，这样子就可以不去了。二择一，双边漂亮。等下这边怎么过来啊？这要自己开门啊？对，对啊，啊对啊，你们要自己开门啊？对，自己开门。优势的，手动的，优势的就会比较厉，会拖下来啦。那后面的就会爽，除非优势的要回头关门啦、啊。那好啦，尊重了。太多个了啦，很多哎、欸。狂开门，开门啊！还有窟窿啊！哦，好的，我。等一下，这一个最边边的位置好可怜的，要最后一招放哪了？等一下，老板在后面、啊，上面头顶。我说第二层哦，同时出发这种吗？就有一个人在上面就好了，会顶到头啊，跟着走。那谁在上面？我们来宾啊，来宾啊，来宾，谁在上面啊？我们在下面啊。有人在变魔术，从上面开始，好嗨呀、啊！所以是生存还是、生存吧？就也可以创造啦。那创造的话就是啊，把生存好，生存好，打到的，把它打到。对对对。哎呀，没有，我还没盖完。你还差一点点那边啊？没有，我想说，我这边再放一些东西，因为后半这边好像少了。好啊。哎、欸。你船被打掉了，船被打掉，好狠哦！那我的船在前后滑，怎么回事？有人要逼车啊！有人要逼车，逼车！哎、欸，发发打的，发发，你说把我要死啊？哦，你就这种小屁孩、欸，停红灯的时候有没有就把人家的钥匙真的，然后把它丢到旁边去？你要放在坏了吧？大家很紧张的下车去捡钥匙，要算好时机。啊，青蛙会跳出去吗？我是白痴。阿七，至少你是放山羊了，会撞人。嗯，啊，应该放山羊的，可恶！完了，我觉得我们等下赛到这边的时候，青蛙就跳光了。所以他会上山，他跳出来了耶！他们会待在原地啊，有没有？说不定他们很跳得很高哎、欸，这都看得到、啊，好像没有空地。好吧，没有空地，我想说可以再用一个东西。哪尼？好了，好了，我有没有？我在哪里啊？就是、我们有个青蛙赛，有个青蛙，哎、欸，你在青蛙走，他跟我一起走。好，哎、欸，这只青蛙是想跟我走，哎呀，他跑走了。可恶，各种青蛙。哎，杰克喊他了。
好好，那大家准备好了吗？我们要比几圈？好，我要比几圈？一圈、两圈呢？两圈好，两圈好啊！那大家准备好了吗？好了，来三二一，有人在逼车 ，Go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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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 我操，气的，这个情况卡人啊！是卡住了，卡住了，卡！好晕啊！卡住了，卡住了。这青蛙很卡、欸，我不懂啊！那个青蛙多了吧？啊，慢折四块，把我粘住了，我要走后面了，我不要还是那个造型，我还把它变成雪啦！哈哈哈哈哈！我牛逼，走这吧！啪啪啪啪！小雨，小雨，塞车！啪啪啪啪啪！啪啪啪啪！打得好！哎呦，爸爸，太多青蛙了啦！假青蛙雨啦！哎、欸，扭过来，扭过来，那个上不去啊！那个谁盖？那上不去？可以，那个偷师傅不能偷师傅。过去啊！车，你不要卡！超车了！有杰克送我们安全，安全一二。有，后面卡烂，后面卡着烂哦，这里会卡一下。青蛙走，太多青蛙，好青蛙太多了，我的，好黏啊，青蛙，堵住了，堵住了，青蛙，不是这里的青蛙是在干嘛啦？在开 party 呀、啊，我这青蛙你青蛙太多，杰克这真的没办法。慢慢来，慢慢来，赶快下去扁他！弹青蛙啊，这里可以下去扁吧？哎、欸，猪你也不要卡、啊！哎呦喂呀、啊，猪、啊！哎呦，几多青蛙？几多青蛙？这里怎么有个在这里？哎呀，青蛙被碾死！青蛙借过，换我了。青蛙被碾死了。哎呦，啊！前面这边怎么会出去啊？我们要出去。你要想一下，你要想一下。这边有一个心机网子啊！我旁边船沉掉了，船过去，我靠，成功！哎，我的船碰到岩浆没了。没有吧？我来。有，再一艘。赶快再叫一下，再叫一下。啊！乱流，为什么我乱流？我的青蛙借过哦。青蛙。你要开两格，开两格。青蛙一圈哦，我们有一圈哦，太多了。我们第一圈喽，第一圈喽。青蛙一直把路堵住了。青蛙，快快！青蛙，有啊！呱呱呱！突破青蛙区，持续努力。不要，青蛙卡住了。还有一只，你塞车了，青蛙。跑得快，好痛！第二圈，好痛哦。青蛙在努力中，八圈，后面的加油，后面的加油，塞成一片，塞成一片，都是那个青蛙，青蛙大混乱，船上有青蛙，不是，哎，这个青蛙是一开始就有的，不好意思，一开始就上了贼船，迷宫上了迷宫。好哇，挤过去第二圈，哎呀，这里是哪里啊？好晕，呀，这里是哪里？哇，几像哦，哇，几哦，哇，他自己直接追上来了，哎，上去，这里是哪里？枯光死光了，为什么？怎么还有猪来啊？猪也来了啦，好，哪来的猪？我一直不顺呢。白天的晒死了！哎，我卡你！有我过来那么勤快，也都来了。对，传一下，传一下。啊，转走了，转走了。哦，这好有弹珠台的。青蛙经过。对啊，哦。这是个半坑蛙恐惧症啊！可恶，超失败。转差青蛙。哎，青蛙是不是增值了？青蛙有增值吗？我觉得青蛙没有吧，我是不知道啦。青蛙是不是有增值？我觉得变多了。可是你看到激光也会射弓箭呢，我就是哈基的尾流，要你要反他爆你，你是大屁股，大屁股，转，哎，我的青蛙跑了啦，什么转？
还有两圈抵达，哇，好快啊！我觉得他有增值哎，真的有增值哎，有啦，我也到了，第二名是杰克赛车，三名他住了啦，好多倍数成长了啦，好恶心，还是没有这么多。啊！青蛙超多，青蛙，青蛙，我的扶手不见了。阿王跟团团还有音乐都在这里哦。我快完了，我已经完了。两个女孩还在哪？要不要上车 ？OK OK。你们这怪怪的，怪怪的呢。这青蛙不对哎。两女一团呢、欸，新的青蛙呱呱有点多、欸，呱呱呱，好运，呱呱，我要哎，呱呱，你这个青蛙给我突然下来堵路哎、欸，青蛙太多了，太多了，到了，到了，到了，哦，到了，好挤呀，青蛙真的不对哎、欸，然后到，我刚吓他们，我放烟火吓他们。我真的刚刚没有放这么多呢，太多了，你青蛙太多了，太多了，我有点那个画面都一格一格的，这真的是，这不是我电脑的问题，这是青蛙问题了。哇，有人在烧青蛙，这个需要清理一下吧？啊，需要清理一下吧？青蛙它也不会走哎。那很开心，哎，那个了，全部你看我同时跳，哎，同时跳，哎，音浪跳，你们看到没看到？哎，哇，好嗨哦！他们在为你庆祝，为你庆祝，我为你开路，为你开路，不是，好卡，好卡，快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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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们度过最困难的一圈了，对，最拥挤的地方已经过了。太强了，那只青蛙被推了。你撞了什么？你把它撞死了。你把它撞死了。哎，肇事逃逸啊！怎么可以这样？停车！你把它撞死了。那次我还看他车牌。怪不怪？这是组队耶，这边。我们船就烧了。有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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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了。好笑！庆祝庆祝！啵啵啵啵！耶！耶！哎呦，休息啦，好不好？要在这里吗？辛苦啦，辛苦啦，辛苦啦！嗯。哎，好啦，下一次就是末日最后一集啦。没有，主要就是这个系列也已经完了。已经也三年，快三年了嘛，两年多了、啊，所以其实啊，刚才说什么没什么目标，所以就结束，看后面有没有开新系列或怎样，是这样。好啦，今天就到这啊，我不知道怎么剪呢、欸，那活动一玩就玩了一个多小时，好像没什么好剪的、欸。好啦，算了，就不剪了啊。不会不会，感谢今天收看。等一下、喔，啊，辛苦了，不会不会，带你们去找吵架子。我之后应该就比较少会剪精华了啦，因为怎么讲，怎么说啊，因为如果那个末日结束啊也不知道干嘛的话，收精华就会少很多，反正就会跟他们一样吧，就以直播为主吧，就精华有空再剪。好啦，感谢今天收看啦，大家晚安啦，拜拜。